各位朋友，大家好。玄武门兵变以后，李世民会如何处理李建成和李元吉的儿女以及他们的妃嫔？这一点呢，会直接影响《长歌行》这部剧中的大女主李长歌的命运。不过这有一个前提，李长歌这个人在历史上是不是真的存在？根据史书记载，李建成呢至少有5个女儿，但是真正能够在历史上留下只言片语的只有3个女儿，分别是次女李婉顺，后来被封为了文喜县主，还有不知道排行第几的乐陵县主，另外就是最小的五女归德县主。关于什么叫县主，在以前的视频节目中我曾经讲过。简单的说，在唐朝，皇帝的女儿呢叫公主，那么太子的女儿叫郡主，亲王的女儿叫县主，在下面如果是郡王的女儿呢，就叫乡主。这个称呼并不是一成不变的，是随着不同的朝代而有所变化。比如说在宋朝，不仅是皇太子的女儿可以称为郡主，亲王的女儿也可以被称为郡主。到了清朝，大家记得那部特别有名的电视剧《还珠格格》，还珠格格就被封为了还珠郡主。不过在清朝呢，很少称郡主，一般都称为和硕格格。到了现代，特别是近几十年，虽然再没有了什么公主、郡主、县主这些称呼，但是呢，那些姑娘们在结婚以后都荣升为一家之主。关于李建成的大女儿，在历史上呢，并没有任何的记载。那么这是不是说他的大女儿有可能是李长歌的历史原型呢？这个呢，我想是不能这么说。既然没有任何记载，那么这部剧的创作者们又怎么能够写出李长歌这个人呢？那只能是通过虚构的手段。所以李长歌应该是一个虚构的人物。况且，如果李长歌真的存在的话，那么他根本就不需要逃亡。因为李世民在玄武门兵变以后，并没有想杀李建成和李元吉的女儿们和他们的妃嫔，而是把他们全部都收入了李世民的后宫，都纳入自己的怀中。李世民的确是在玄武门兵变以后杀了他大哥李建成的5个儿子和他的4弟李元吉的5个儿子，但是对他们的女儿和妃嫔，李世民并没有采取什么过激的手段，把他们杀掉，或者充军，或者罚为奴等等，而是把他们全部纳入了后宫。这时候可能有的朋友会说，李世民这个人是不是太色了？守着一个长孙皇后还不够，还要他哥哥弟弟的女人和孩子。其实啊，我相信李世民在决定把这些人纳入后宫的时候，绝对没有想过要把他们占为己有，成为自己的女人。虽然说李元吉的杨妃最后成了李世民的女人，但是呢，这只是一个特例，而且这是杨妃自己的选择。这个呢，一会儿我们再具体说。那么李世民为什么会把这些女人都收入后宫呢？我想呢，是因为以下几点。第一，李世民的母亲窦氏呢是鲜卑人，李世民或多或少的会受到鲜卑游牧民族的一些风俗的影响，比如说他们的收继婚制。所谓的收继婚制，就是指的比如父亲或者哥哥死了，那么父亲留下的女人或者哥哥留下的女人，就由继承家业的弟弟接收下来，就成了自己的女人。当然了，生母除外。这种制度在我们现代人看来呢，是非常的原始野蛮，甚至呢可以说是一种乱伦的行为。但是呢，如果抛开我们的上帝视角，从当时游牧民族的生产力和社会状况的角度去考虑的话，这个制度也是有它的必要性的。因为在当时的游牧部落中，失去了男人的女人和他们的孩子，他们是很难生存下去的。这是由当时女人的地位和生产力水平决定的。那么有了这种收继婚制，实际上对他们今后的生活也是一个不错的安排。所以李世民把他哥哥弟弟的女人纳入后宫，实际上就把这些人由他养了起来。李建成也好，李元吉也好，后来呢又被恢复了一定的爵位，他的妃嫔和女儿们呢也都获得了相应的封号，不管是尹太子妃、朝腊王妃还是县主，这些封号的背后呢也都带来了一定的收入，这样他们至少不会为自己的生活担忧。当然了，担心肯定是有的，惶惶不可终日也肯定是有的。
这些都是不可避免的。第二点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当时李建成和李元吉被杀的时候呢，都比较年轻，李建成也只有30多岁，他们的妃嫔更加的年轻，都还处于生育的最佳年龄。如果李世民把这些妃嫔们放逐于外的话，那么日后就有可能会出现李建成或李元吉的遗父子。即使是说这些妃嫔实际上在之后并没有诞下任何男婴，但是呢，如果李建成或李元吉的旧党或者其他的一些人，如果想搞一些政治风暴的话，就可以借助李建成的遗父子的名义，不管这个遗父子是不是真的存在，他们都可以借这个名义起事。这一点是李世民最不想看到的，因为这样无疑会导致社稷的动荡，而且也会增加平叛的成本。第三点就是李世民并不是一个残暴嗜杀之人。我们经常看到一些文章说李世民弑兄杀弟，而且呢还杀了自己10个亲侄子，就说李世民是如何的残暴。其实啊，大家如果仔细想想，李世民要杀的人都是他不得不杀的人。至少在李世民看来，如果他不杀这些人，这些人就会杀了他，比如说他的大哥和四弟。在后来李世民登基以后，他推行的却一直是仁政，不管是对那些投降的外族的首领或者君王，还是对囚犯，对自己的儿子，他通常采用的都是一些非常宽容的手段，尽量不用简单的杀戮去解决问题。这一点呢，我想以后会专门做一期节目来全面的介绍李世民这个人。哎呀，这么一不小心，我好像已经给自己挖了3个坑了。不过还好，我这个人呢是管挖也管埋，实在是埋不了了，我就自己跳进去。所以说，我们在对一个人，特别是一个历史人物做出判断的时候呢，最好不要根据一件事就做出判断，而要浏览他一生的轨迹。这样的话，我们才能得到一个更加客观的评价。不光是对历史人物，对现代人物呢也是如此。你不能说一个想当官的历史课代表就不能成为一个好的历史老师。好了，咱们回到李建成留下的这几个女儿。第一个要说的呢，就是文喜县主。文喜县主叫李婉顺，她后来嫁给了一个官员叫刘英道。刘英道书香门第出身，本身就是一个大才子，而李婉顺呢，也是一个不折不扣的才女。二人间谍情深，琴瑟和鸣，日子虽然过得没有那么轰轰烈烈，但是平淡、真实、安静。在这样的氛围中，文喜县主走完了他40年的生命历程。在他去世以后，刘英道悲痛不已，亲手为爱妻写下了《大唐刘英道妻故文喜县主墓志》。其中的文字虽然没有什么华丽的辞藻，但是朴实真诚。没有几十年的夫妻感情是写不出那样的文字的。爱妻去世以后，刘英道呢，把他和他爱妻的卧室一直保持原样，而自己呢，就在卧室旁开辟了一个8、9尺的一个小地方，在那里一住就是几十年，再未娶妻。李建成还有一个女儿，不知道是排行第几，叫乐陵县主。她最后嫁给了一个县令，应该说嫁的并不是特别好，因为在当时来说，县令是县主婚配的最低配置。再有一个女儿呢，叫归德县主。这个女儿恐怕李建成都没有见过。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女儿是遗父子，也就是说，玄武门兵变的时候，这个女儿尚在腹中。那么是尚在谁的腹中呢？2013年，中国的警方呢曾经破获了一起文物倒卖案件，缴获了一批文物，其中有一件文物叫大唐故尹太子妃郑氏墓志铭。从中我们可以了解到，这位归德县主就是李建成和他的太子妃郑氏的遗父女。郑氏又名郑观音，出身于荥阳郑氏。荥阳郑氏以前我们提到过，是唐朝的5姓7望之一，是顶级的贵族。李建成能娶郑氏女为妻，在当时来说可以说是他们李姓的骄傲。郑观音呢是出生于公元599年，而李建成是出生于公元589年，他们2个人相差10岁。郑观音嫁给李建成的时候是16岁，而李建成那时候已经是26岁了。
说到这儿，大家有没有觉得有点奇怪？李建成作为贵族子弟，又是嫡长子，怎么可能在26岁的时候才正式婚娶呢？那么在之前的将近10年时间，他的身边有没有女人？他有没有娶过妻，或者是纳过妾？如果他娶过妻、纳过妾，那么他们有没有后代？有没有儿子？很多历史学者都在探寻这个问题的答案，而且有些学者认为他们已经找到了答案。那么他们的答案又是什么呢？这个呢，咱们以后再慢慢聊。一不小心又给自己挖了一个坑，而且这个坑比前几个更大。这挖了坑以后该怎么办呢？一般我小时候是这样做的，先挖一个大坑，越深越好，然后呢，里面再放一些不干净的东西，比如说烂泥巴呀之类的。其实还有比烂泥巴更恶心的，我就不说了。然后呢，在坑上呢铺上一张纸，再在纸上呢撒上土，看起来啊就跟周围的地面是一样的。再然后就吸引自己的好朋友们过来玩，再然后大家也就能猜出来了，谁踩着就是谁的。现在长大了，有责任心了，就不能那么做了，自己挖了坑就得自己填。郑观音出身名门，知书达理，本人性格呢又是温良贤淑，所以啊，他入主东宫以后呢，东宫的一切被他处理得井井有条。他不喜金银珠宝，更爱的是读书作画。李建成对他也是非常的倾慕，两个人的夫妻感情也是非常的不错。如果一切正常的话，不出意料，她将成为大唐的第1位皇后。因为李渊的皇后窦皇后在李渊登基之前已经去世了，所以如果李建成登基的话，那么太子妃郑观音将成为大唐第1位皇后，而且她也很有可能会成为像长孙皇后那样一个历史上著名的贤德的皇后。不过在公元662年的6月4日，命运彻底地捉弄了她。这一天，她的丈夫李建成被杀。李建成呢，实际上是有6个儿子，他的大儿子李承宗在玄武门事件之前已经去世了，这5个儿子全部被诛杀。这其中有没有郑观音的骨肉？有几个？这个呢，在史书上没有记载，我们只能从他们夫妻之间的感情和生育能力上分析，很有可能其中就有郑观音的亲生骨肉。因为毕竟这时候他们已经结婚了10多年了，丈夫和儿子同时被杀，这对一个女人来说是无法承受的痛苦。但是郑观音必须要承受下来，她必须要活下去，哪怕是屈辱的，她也要活下去，因为她肚子里还有另外一个孩子。郑观音离开了太子府，搬进了长乐宫，与她的宫墙1墙之隔，就是宫廷的守卫。他日常的生活应该说是在严密的监控之下的，这恐怕也是因为他腹中的孩子，因为那个时候没有人知道这个孩子是男孩还是女孩。如果是个男孩的话，那毫无疑问会像李建成其他5个儿子一样被杀死，这也是郑观音最担心的事情。好在天可怜见，他诞下了一名女婴，就是后来的圭德县主。这个女孩也成了他日后漫长的孤独生活中的唯一的陪伴，也是他的全部的希望和寄托。可能有人会问了，那么既然郑观音已经并入了李世民的后宫，那么李世民为什么没有把她像对那位杨妃那样纳为己有呢？是不是因为郑观音不够漂亮？其实恰恰相反，郑观音是非常非常的漂亮。在出土的墓志铭中的有一段文字，专门形容她的美貌，是这么说的：非乘云见彩，玉日驰华，疏韵平庭，明月皎星河之兮，少姿婉冕，和风泛桃李之兮。可以说是貌若天仙，而且又是一位才女，典型的知性美人。这恰好是符合李世民对女性的审美，和李世民最宠爱的长孙皇后是完全是一个类型的。那么李世民为什么没有把她收入自己的怀中呢？我想啊，有几个原因。当时的郑观音呢，年龄和李世民应该说同岁或只相差1岁。李世民比李建成小9岁，
郑观音嫁给李建成的时候呢，李世民还小，所谓长嫂如母，所以李世民对郑观音有一种天生的尊敬。再有一点，刚才说了，被杀的那5个儿子中很可能有郑观音的骨肉，那么李世民对于郑观音而言就是杀子杀夫的仇人，所以他绝对不愿意依附于李世民，即使他愿意，李世民也不敢让这样一个女人睡在他的身边。所以说郑观音和那位杨妃完全是不一样。刚才我挖的第一个坑就是关于这个杨妃的，现在我来埋一下。杨妃是自己想要投入李世民的怀抱的，她是抓住了唯一的一次机会。是什么机会呢？就是后来当李世民又改封李元吉为朝王的时候，那么她呢就变成了朝王妃。这时候按照惯例，她要去向李世民谢恩，于是呢她就抓住了这个唯一的机会。史书上没有说她具体用了什么样的手段，反正自那以后她就成了李世民的女人。虽然说没有一个正式的名分，但是呢她的生活境况也得到了很大的改善，她也算是找到了新的依靠。这些具体的内容在以前我做的风起霓裳那几期视频中都有详细的说明，大家有时间的话可以去看看。他的这个行为被后世的很多卫道士们骂，说他不知廉耻等等。其实我倒觉得杨妃这么做呢也是有情可原，为自己争取一个好的前途、好的生活是每一个人的权利，更何况像她那样在宫中无依无靠的这么一个女人，而且她的丈夫已死，她再找一个新的男人依靠，这个于理于情都没有什么说不过去的。而且她这样做也不光是为自己，她那时候在宫中也要帮助抚养一个非常年幼的李元吉的小女儿。虽然说这并不是她的亲生女儿，但是作为李元吉的王妃，她是主动承担了这个责任。还有人可能会说，她丈夫尸骨未寒，她竟然就和杀夫的仇人在一起，简直就是个无情无义的女人。但是呢，这也要看她和她的丈夫李元吉是否是有情有义。这个李元吉可以说是李渊的儿子中最坏的一个，没有之一。像李建成、李世民应该说都是长得一表人才，但唯独这个李元吉长得到什么程度呢？就是当年他的母亲窦太后生下他以后看了一眼以后，不禁大叫一声：“我靠，这是什么东西？怎么长得像素这么低呀？这也太难看了！马上给我拿走，扔了去！”他生身母亲窦氏都不想要这个儿子。后来是他家的一个奶妈觉得这孩子虽然长得丑，但是呢也太可怜了，所以就没有抛弃，偷偷的把他养了起来，一直到李渊回府，才让李元吉又回归了家门。那么长大以后他会不会长得好看一点呢？其实还真没有，他是越长越难看。这么说吧，像他那种长相，只要一出门就可以定性为反社会行为。那个时代还没有手机，如果那时候有手机的话，而且手机又是那种有人脸识别功能的，李元吉如果拿这样的手机照自己的脸，肯定是识别不出这是一张人脸。或许是相由心生，也有可能是心自相来。李元吉这个人不光是长得丑，心还特别的歹毒。他曾经站在自己府里的高台之上，然后用箭射外面行走的百姓。他还让他的那些侍女们穿上盔甲，用真刀真枪和他那些侍卫们进行搏杀，就是为了能够让他高兴。后来他的那位救命恩人，那位乳母呢，劝他不要这么做了，他竟然把他的乳母也杀死了。这样一个心肠歹毒、面目丑陋的人，怎么可能让杨妃对他有情有义？杨妃跟他呢也没有生育，他被杀的那5个儿子没有一个是杨妃所生，可见他们夫妻之间的感情也是非常的淡漠。所以李世民杀了李元吉，对杨妃而言未必是祸，或许还是他生活的一个转机。后来他和李世民生的儿子曹王李明，又被李世民过继给了李元吉这支，做李元吉的4子。不知道九泉之下李元吉是作何感想，心里肯定是大骂道：“你们这对男女实在是太损了。”
李世民最让人诟病的，恐怕还不是说他杀了他的哥哥和弟弟，而是杀了他的10个侄子。善良的人们很难接受那么幼小的孩子被屠戮，这一点呢非常的正常。在皇位的争夺战中，取胜的一方杀死竞争对手的所有男性后代，这一点在历史上可以说是司空见惯。杨广登基以后，就杀死了他的大哥杨勇的8个儿子。再往前，北周的于文邕，于文邕也是李世民的母亲窦皇后的舅父，他也杀了试图谋反的他的弟弟于文直的4个儿子。在网上我看到很多文章说，当时的唐高祖李渊知道李世民杀了他的10个孙子以后，斥责李世民，对他说你今天杀了我的儿子孙子，将来你的儿子也会被杀。那么李渊是不是说过这样的话呢？其实这段话在历史上不管是正史还是野史都没有任何的记载。唐高祖李渊在玄武门兵变以后呢，还下过诏书，让李世民全权负责李建成和李元吉的谋反案。所以说李渊可能已经预见到了他的10个儿子将要惨死，这可能是对那些皇家子弟来说，因为李渊知道这就是他们的命运。那么为什么一定要斩草除根，以绝后患？为什么不能和平相处呢？在历史上也有杀掉竞争对手以后善待他的儿子的先例。比如说西汉的汉文帝刘恒，他就对他的那位骄横跋扈的弟弟刘长是一忍再忍，最后他这个弟弟还是走上了谋反的路。刘恒无奈之下处死了刘长，但是对刘长的儿子刘安并没有给予任何的惩罚，而是仍然封他为淮南王。已经是位高权重的刘安，最后还是走上了为父报仇、起兵谋反的道路，最后被汉武帝处死。也有一种说法说刘安并没有死，因为刘安呢对那些奇门异术非常的好奇，他本人呢也经常的炼丹，一直是在研究修仙之道，所以据说他是吃了他自己炼就的丹药，然后就羽化成仙。可能是这些丹药效用特别的强烈，所以呢他还没有把这些丹药全部吃完，就已经上了天。剩下的那些丹药呢就被他们家的那些鸡狗分而食之了，于是那些鸡和狗也都升了天。这就是那句一人得道鸡犬升天的成语的由来。李世民之所以忍心诛杀他的10个年幼的侄子，也是受当时的大环境所影响的。在中国的儒家文化中，有一种观点影响深远，而且毒性非常的大。比如说在儒家经典中，《礼记·曲礼》中曾经有过这样的话，说父之仇，弗与共戴天，兄弟之仇，不反兵，交游之仇，不同国。意思呢就是杀父之仇不共戴天，走遍天涯海角也要诛杀杀父的仇人。自己的兄弟如果被人杀了，要随身携带利刃，见到仇人二话不说就要白刀的进，绿刀的出，那是扎在苦胆上了。自己的好朋友被杀了也不行，不能和仇人生活在一个国家。在另外一部儒家经典《春秋》中也有这样的话，说不复仇非子也，还说父不受诛，子复仇可也。意思呢就是如果自己的父亲是含冤被人杀死的，那么做儿子的可以向当时执法的法官甚至是君王复仇，这样做是可以的。所以说在儒家的思想中是鼓励血亲复仇的，认为这个合乎大礼。在汉代的时候甚至出台了一部法律叫轻辱法，大概意思呢就是如果自己的父亲被人家侮辱了或者伤害了，那么做儿子的去报仇，执法的县官是不能对这个儿子做出任何惩罚的，如果做了，这个县官也要坐牢。大家熟悉的春秋时期的伍子胥就是一个血亲复仇的典型。当时楚平王杀了他的父兄，为了复仇，他竟然逃到了吴国，帮助吴国练兵，然后带领吴国的军队杀回楚国。即使当时楚平王已死，他也要掘墓挖出他的尸体，鞭尸才解心头之恨。很多人把伍子胥当成了英雄，因为他终于能够替父报仇。可是那些被吴国的军队杀死的楚国百姓，他们又该去向谁报仇，去鞭谁的尸呢？后来随着时代的发展，
统治者也意识到了血亲复仇导致的冤冤相报无了无休，所以呢，也修订了一些法律，比如说刚才提到的那个轻辱法就被视为恶法而被废除了。所谓恶法，并不是说它的指导思想是错的，而是它激发了人性的恶的那一面。统治者呢，也颁布出了一些法律，比如说以经济赔偿来代替血亲复仇，或者说限制血亲复仇的烈度，也就是说，我死一个人，你们那边也死一个人，那么这件事情就算了结了，不能再继续的仇杀了。但是尽管如此，血亲复仇的观点还是深入人心，这需要一个更加漫长的过程去慢慢的化解。在唐朝武则天时期，就发生了一起这样的案件，说当时有一个监察御史叫赵道韫，在出差途中呢，他露宿一家驿站，结果被驿站中的一位服务生杀死了。这个服务生杀死他以后呢，并没有跑，而是把自己捆绑起来，然后自首了。那么这个叫徐元庆的服务生为什么要杀死朝廷的命官？其实原因很简单，是因为当年赵道韫在做县尉的时候，曾经处死了徐元庆的父亲。徐元庆从此就隐姓埋名，到这家驿站做起了服务生，可一心还想着复仇。可巧不巧，几年以后，他竟然在客栈里遇见了已经升为高官的赵道韫。所以说有时候在对的时间、对的地点遇见的可能并不是对的人，而是你的仇人。就这样，赵御史就被杀了。县官在审理这个案子的时候呢，非常的为难。一方面，徐元庆是替父报仇，合乎于礼，而他杀死朝廷命官又悖于法。礼与法如何权衡？这一点呢，确实难倒了当时的县官。后来这个案子就打到了武则天那里。武则天呢也是非常的为难，她呢还是倾向于就放了这个徐元庆。但是当时有一个年轻的大臣提出了反对意见。这个人是谁呢？我一说他作的诗，大家一定就会知道他是谁。登幽州台歌，前不见古人，后不见来者，念天地之悠悠，独怆然之涕下。这就是唐高宗时期的大诗人陈子昂。陈子昂呢就对武则天说这个人不能这么放了，应该对他施以制裁，同时呢对他为父报仇的行为要予以褒奖。武则天当时觉得这个办法也不错，既照顾了礼，也照顾了法，二者兼顾。于是呢这个案子就这样执行了。陈子昂呢还希望把这个案子的处理作为一个范例加以推广。所以可见，即使是到了后来唐高宗以至于武则天执政期间，礼与法方面的冲突还是依然存在，很多观念还是让人觉得莫衷一是，不知道是该依礼还是该依法。这也为那些为父复仇的人提供了一个儒家礼法的支撑。所以当时客观上的大环境就是这样。李世民对于李建成和李元吉儿子将来有可能的复仇，也是不得不防。除此以外，还有一个原因，大家还记得西晋末年的八王之乱吗？因为八王之乱才招致了五胡乱华，中华民族从此进入了最黑暗的时期。汉族在这场浩劫中几乎被诛杀殆尽，其中又有多少父母，多少儿童啊！在中国古代社会，皇位是高度敏感的，稍微有一点的不正常的变动，就会招致那些皇子和皇子身后别有居心人的蠢蠢欲动，而最后无一例外的都会招致天下大乱，生灵涂炭。其实对于老百姓来说，你的皇位传给谁，是张三李四，是你的儿子还是你的侄子，或者你三舅家的二大爷，跟老百姓没有半毛钱的关系。老百姓所希冀的不过就是太平盛世，不打仗不内乱，就是安居乐业。大家试想一下，玄武门之变就是皇位的一个不正常的一个变动。虽然暂时李世民取得了皇位，但是以后那些李建成、李元吉的儿子们长大以后，李建成的儿子会认为这天下本来就应该是他们家的，所以他要努力的夺回来。李元吉的儿子也会这样想，凭什么李世民一个亲王能够最终坐上皇位，我也是亲王的儿子，我怎么就不能？更别说他们的父亲遗留下来的那些残余的势力，到时候也会纷纷的站出来为他们站台。
到时候天下大乱，又何来天下大治？最倒霉的还是老百姓。我这么说，并不是说那10个孩子该杀，我只是想说，这可能也不是李世民想看到的。他也有他的无奈，这并不是简单的因为他残忍嗜杀。如果要追究责任的话，家天下和封建专制的体制应该是难辞其咎。李世民也好，那10个被妄杀的孩子们也好，他们不过都是这大棋盘上的棋子，很多时候也是身不由己。史书记载，李建成出殡的时候，李世民扶棺大哭。很多人可能理解为这是李世民在做戏。李世民的确是个影帝，但是呢，我倒是觉得他这场哭未必是做戏，因为他这样哭的话，会给人造成李建成是被冤杀的印象，这对李世民是不利的。我想李世民这场哭是发自内心的，为了李氏的天下，他也有他太多的无奈，太多的不情愿，太多的不甘了。同样感到无奈的不只是李世民，还有他的嫂子郑观音。郑观音呢，后来就一直和他的女儿归德县主在一起生活，一直到唐高宗执政时期才离世，终年78岁。在他去世之前27年，李世民去世了。又过了几年，长孙无忌被迫自杀。再往后，最后一个跟随李世民参与玄武门兵变的程之节，也就是程咬金，也去世了。看着杀死她丈夫和孩子的凶手们一个一个的离世，这是不是能给郑观音带来一丝的欣慰呢？我想应该不会吧。笃信佛教的他，恐怕早已经看穿了世间的一切。而且仇恨和戾气只能像病毒一样侵蚀人们的身体和心灵，不可能给他这样长寿的生命带来营养。那些所谓仇人们的死，对他来说可能不过就是一声叹息。或许后世的那位大词人苏东坡写的这首《定风波》，更能反映他当时的所思所想。回首向来萧瑟处，归去，也无风雨也无晴。好的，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真可以说是讲不尽的故事，道不完的悲欢，也是填不完的坑。我挖的坑我会记得，即使我忘了，大家也会提醒我。别急，咱们慢慢来。好的，感谢大家收看，欢迎大家点赞订阅，咱们下期节目再见。